朴树的《平凡之路》这首歌曲一共用到四个和弦 ：E、M 和弦、C 和弦、G 和弦、D 和弦。我们重点讲一下这个扫弦。第一拍两个八分音符下扫，扫四五六弦，就轻轻的点一下，下下，啊，扫四五六弦。第二拍呢，前八后十六，扫一二三弦，下下下，来一遍，下下下下下，两拍换一个指法，这样扫弦会更加有层次感啊。我们试唱一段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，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，往事都飘散无言。记住啊，第一下呢就是点四五六弦轻。